套衣服，一顶帽子的是像时髦不时髦，对于一个人本来是没有什么相干的莎士比亚，只需一阵烈风就能把乌云吹散，并不是每块乌云都能引起一场风暴。莎士比亚失去了诚信，就等同于敌人毁灭了自己。莎士比亚，我荒废了时间，时间便把我荒废了。莎士比亚，爱情是叹息吹起的一阵烟，恋人的眼中有他进化了的火星，恋人的眼泪是他激起的波涛，他又是最智慧的疯狂，更喉的苦味，吃不到嘴的蜜糖。莎士比亚，青春是块原料，迟早要制作成型。莎士比亚，青春的特征乃是动不动就要背叛自己，即使身旁没有诱惑的力量。莎士比亚，若有汗烟，其实岂知莎士比亚。